等一下，开始了。那什么表情啊？非常完美的两天。 虽然没有去雪山翠竹，但是呢，这两天过得很开心呐，就是吃吃喝喝，<笑>吃得很开心，喝得也很开心。然后呢，偶尔这种行程也蛮不错的。<笑>然后当然我们要自感谢词啊，很感谢我们的几位车主哦，绕了半个台湾，哦，历经了好多线，我也不知道几线哦。 很辛苦的四个车主，再来我要感谢涂哥，涂哥有没有看到？谢谢你借我冰爪，虽然没有用到，但是下次有机会你还是要借我哦。<笑>我有试穿，我可以穿。然后再来就是感谢龙潭，虽然有点不爽，还是帮我们当了两天的厨师。好，那非常开心。好，下一位。下一位。 快点啦！没关系啊，快点！快点！我中间可以把它卡掉，你可以卡掉。你把我卡掉啊？讲不好可以重来。讲不好可以把你卡掉。很高兴可以参加这一次的。看得到镜头吗？虽然登山行程都没有爬，可是倒是吃了很大。希望下次能够继续再跟大家一起，能够真正的去爬到山。 龙潭啊，你是最小的啊，这时候可以刁你。好，非常那个谢谢那个各位的参与哦。那这两天虽然说很难得都没有爬到山啊，但是其实就是也蛮感动啦，就是在每一刻的话，大家互相帮忙啊，互相帮忙洗碗啊，或是切菜啊，大家这个互助还是蛮不错的。那希望。镜头没截到头啊。 虽然说这次我没有爬到雪山，但是我们把这次拿出来，我们在不久将来我们会用到的。会好好去砍一砍，这样子。好，那就非常感谢大家的那个参与。谢谢。哎哎哎哎哎！接接啦，接接啦，接接啦，接接。不算哦，这样不算。对对对，不算。我要讲，这样不算，讲后半段。这样就好了。这不算了。该讲的。不会了，陈超。 好了，两个一起讲也可以啦，可以两个一起啦，对啊，应该放得下去啊。谢谢各位谆谆山友把我从迷途爬山的迷途中拉回到正途，对啊，这两原本三天的行程变成两天的，那两天的对啊，也是半个台湾。 开车之行啊，嗯，那我觉得我们叫做那个登山口之旅，我们从雪山登山口到大小径登山口，到芝加雅登山口，到山山里民登山口，到屏风山登山口，到合欢北峰合欢主峰，也不错了啦。这样子加加起来应该也凑到十座的登山口，嗯，那希望下次可以走进去喽。然后就谢谢大家，谢谢龙海美食，对呀、啊。 赚到就赚到这一点，<笑>谢谢。你家小妹都没台词了，对，不讲光的。好，可以嘛？我是比较聪明的，第一个先到。对呀、啊，你讲太多，我不知道你们讲。爬山很久，头一次遇到在登山口就下雨，不过也不错啦，就是这样子啊，可以轻松行这样子。然后呢？ 还是很多人没有一起爬过，像龙潭啊、黑人大哥啊。不过虽然没有用到，应该下次还是有机会用到。当然也，第一次吃到龙潭的美食，真的是大厨，对，真的是大厨。但希望下次呢，我们再出来的时候，爬山的时候是好天气啊。谢谢大家。来，来 ，Denis，Nico，Denis， 可以两个一起啊，可以节省一点，节省一点底片，才10分钟而已。
感谢主办人，然后车主跟领队，然后这次虽然没人上雪山，不过大家应该都满载而归哦，买了很多东西。不过希望下次我们的那个发表感言的背景能是什么翠池啊，或是什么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。问我了吗？虽然这一次没有住到雪逊，也没有玩到雪，可是还是过了很轻松愉快的两天，谢谢大家。Yeah. 上一次绕了半个台湾，这一次又绕了半个台湾，虽然方向不太一样啊，不过还是要非常感谢各位车主，陪我们绕了两次的半个台湾。希望下一次应该不会是绕环岛啊。下次换东南西。好，谢谢各位伙伴呢、啊。希望下次还要继续啊！继续环岛，东南西南，一定要留到最后。继续成团。杀了！谢谢大家出来吃喝玩了两天，谢谢。中场，没有顶队最后了。主办人最后，中间。秀一下，记得下次还要找我，谢谢。你要说花了多少钱？花了多少钱？是吧？你要说多少钱？去帮他算，冰爪、睡袋，超过两万。这次我们主要的行程是大家来学绳结，谢谢刘老大借我们的绳子，感谢。然后，谢谢各位大家纵伙，镜头转向，谢谢大家纵伙伴。谢谢你，对，那就谢谢大家了，谢谢。